满星空信念的梦，一生一世朝朝暮暮，你我我开张了，这事儿定了，一辈子的，走啊。我不曾怀疑，我是来跟你道别的。道别？你不跟我们去青丘王宫了？我要去把福音在这个世间的入口给封印住，阻断他跟长兰的联系，到时候你们去青丘对付长兰的时候就会简单许多。你一个人去吗？两个。两个？一个我自己，一个我心里的你啊。时候不早了，我就不浪费时间了，走了。溜得真快。耀辉。天耀。哎，我给你做了一个小发冠，不知道你喜欢不喜欢。真好看，这发冠正好可以挡住我的秃头，喜欢。那我帮你戴上。嗯。一尾一条，偷偷汹涌，情不自禁，温柔。我这一双阅人无数的双眼，果然还是没看错呀。一个人，时光总慢。在我们玄门，只有丈夫才能为妻子挽发。那你，我们不是已经成亲了吗？在月色朦胧的铜锣村告知了亲人，在巍峨的青丘大殿小遍了天下。耀辉，你知道吗？送出婚书的时候，你便是我的结发之妻了。那您说话算话。嗯，说话算话。三门星空信念的梦，一生一世朝朝暮暮，你我我开张了，这事儿定了，一辈子的，走啊。我不曾怀疑。